辣椒汤嘛，要给 Jason Freeman 切进来，哇 ，DeAndre Davis 的招牌火锅。弟弟跟政委的配合，再找外线 DeAndre Davis 三分距。今天一开始预报的每一队，都可以养，不管你养几个，每一场可以登陆三位的养将。好 ，DeAndre Davis 篮下补篮得手，不接命给 Davis， 要做一个低位的单打啊！哇，脚步的变换之后 ，Davis 在 Dwight Howard 手上，哇，好可惜啊！波兰人这些球竟然没有补进，对，哇 ，Howard 的妙传找到 Davis。李维廷篮下假动作吃了火锅，四投四中，艾克伯妙传给 Davis， 再次的垃圾不落地。林任宏带进来，被 DeAndre Davis 打一个正着，第10个助攻，Dwight Howard 大三元达阵。22分16篮板10助攻，德怀特。龙帽还是相当的有胆识。嗯。Davis 面前。Davis 继续平爆，距离对海神的首胜是越来越近了。22是一个助攻，再加一。小艾浩天看来马上就要终止对海神的9连败，跨季的9连败，而且是2连胜，对，并且让自己的，我觉得这一场。